就是还是先请你谈一下这段时间然后回来这个整个心情。心情啊，一样啊，就是很开心啊，能够再回到球场上嘛。对，然后这段时间就开刀之后就是一样嘛，球队给我很大的空间做好我该做的事情，然后回到球场上这样。谢谢，谢谢球队的帮忙。因为这是你第八次手术啊，第九次啊，就是跟之前的都不太一样，会不会？其实一开始知道的时候，其实蛮紧张的，或是说会蛮担心这样的状况。紧张当然会啊，还是一样嘛。这毕竟不是说一般的运动伤害的开刀嘛。那这一次就刚好是家人的陪伴很重要嘛。然后就像我讲的，球队这边给我很大的空间，然后给我很大的支持，所以刚好。现在自己投起来的感觉，调整就还可以啊，就是全一样嘛，全力以赴嘛，对，因为这是你之前有说这可能会是最后，不是可能，就确定是最后一年了，对，那会不会特别觉得感伤，或者是说多少觉得蛮可惜？不会啦，还好，还能够在这边打，是还蛮开心的，对啊。